走去看三胞胎去。吃那个是竹子啊，你看那么硬它都没吃。没吃那里还要往前走哦。觉得不好吃哦。Hello， 出来看一下呀。他要找大的来吃，厉害吧？你看这么硬才能吃，你要反着面拿个盆。哇，像吃盘子一样哦。热闹。可以。走啦，去里边看呀。刀子是找到他就那样拿着吃。他那个竹子是他捡回来的竹子。对。好大哦。你知道点有。臭蚊子。刚才一个臭蚊子。这样。我打都打不赢。他第二个。那也不知道是什么，不是那个产地的。哎，我没说我们十二点，还没找着那地方。这是下雨。我知道。熊猫，大熊猫。现在很累啊，这里。大熊猫。其实有一只在另外一边。妈妈。哎。那个大熊。妈妈，那个大熊。它在睡觉。你过来吧，他这个也在睡觉。你在这里可以大了，他长大了而已。啊，他在屙屎，你看一下。你看他在屙屎，看到没有？他们是小时候的人，他们已经过很久了，他们长大。这是细竹子，这是他的床，你看那里也是屎，那里也是大便。其实那是他的家，那个是他的床，对，这个。